马思纯此前在饰演某角色时一直被网友调侃有点对眼儿。前段时间马思纯接受采访时也回应了此事，记者表示被网络上吐槽你对眼儿的事怎么看，马思纯耿直地说真的有去看医生，因为被说的太多次了我就去看了。马思纯透露看完医生结论是没毛病，他有点疑惑，大概是拍摄角度的问题，然后摸摸心口开始笑，还好还好还好，我本来就长得不漂亮，不用靠脸吃饭。优酷娱乐整理报道。这世界很酷。